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见识预警。你听过尼古拉特斯拉这个名字吗？关于他的传闻有很多。世界上最接近神的男人，20世纪最神秘的天才，被怀疑从未来穿越到过去的人等等。那么尼古拉特斯拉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？他的成就是不是过誉了？本期见识预警为您带来他的故事。在世界各国的神话故事中，神必定是存在的，并且神不只存在于宗教界。部分有名的哲学家、科学家，如麦蒙尼德、牛顿等，都相信神的存在。而尼古拉特斯拉被许多人认为是世上唯一接近神的男人。就像曾经有人问过爱因斯坦，作为世界上最聪明的人，你有什么感受？爱因斯坦直接说，我不知道，你得去问特斯拉。被称为最接近神一样的男人，尼古拉特斯拉出生于1856年7月10日，在奥地利帝国斯米湾村一个塞族家庭。当他出生时，伴随着一阵阵惊雷，有人戏称说他是最接近神的男人。童年的特斯拉就继承了母亲的志向，他母亲发明了各种装置，也激发了他过人的天赋。少年时期的特斯拉就对物理学、数学和机械学产生了浓厚的兴趣。但是由于家庭条件的原因，特斯拉只能被迫辍学。然而这一切却挡不住特斯拉的学习欲望。他一边打工赚钱，一边做旁听生，从而汲取了大量的知识理论。他大学时在奥地利学习了物理学、数学和机械学，后来又到布拉格学习了2年。当特斯拉沉浸在数学以及科学的世界中时，电能的神秘面纱等待被揭开。当一位教授阐释到没有任何机器可以传输交流电的时候，特斯拉提出了质疑。教授对全班同学说，特斯拉日后会有一番成就，但他不可能造出传输交流电的机器。特斯拉不以为然地与老师针锋相对。在积累丰富的知识之后，特斯拉灵感往往来源于一瞬间。在1882年的傍晚，当特斯拉在布达佩斯公园散步时，用他的话说，解决的办法犹如一道闪电而至。特斯拉的独特之处在于他重新的构建直流电机，他去除了机械零件中金属相互摩擦的部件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个铜制的内筒，由外圈输送电流，将外圈和内筒变成磁铁。两块磁铁的相互作用使得内圈在转动的同时不与外圈摩擦。他似乎在一瞬间想通了整个交流发电机的事情。也因此，28岁时，特斯拉拿着前雇主写给爱迪生的推荐信，去到美国，开始在爱迪生实验室工作。我们在小学时就学习过爱迪生发明电灯的故事，从中明白持之以恒终会成功的故事。然而熟知历史的人清楚，早在19世纪初，英国化学汉弗里·戴维和电极工程师的约瑟夫·斯旺都潜心研究过电灯。约瑟夫·斯旺经过近30年的研究，于1878年制成了以碳丝通电发光的真空灯泡，而爱迪生在约瑟夫·斯旺的基础上成功制成了以碳化纤维作为灯丝的白炽灯泡。只能说爱迪生无疑是个善于商业运作的生意人，相比之下，特斯拉只懂得埋头发明，后被爱迪生欺骗，因而愤而辞职。离开爱迪生的公司，特斯拉得到了一些投资人的帮助，有了属于自己的实验室，也开始将自己停留在图纸上多年的交流电机模型付诸实践。1886年，特斯拉成立了自己的公司。事实上，如果尼古拉·特斯拉没有在他新时代从事研究以及发明，我们今天的科技可能没有现在如此发达。尼古拉·特斯拉的发明比电力要高明得多，他创造许多开创性的发明，例如无线射频通信、涡轮发动机、荧光灯和霓虹灯、鱼雷、 X 射线等等。当然，其中最为显著的就是交流电。他是世界上第一个能驾驭电的男人，如果不是他当时主动放弃了交流电的专利，那么世界首富的位置永远都是他的，因为大家现在所用的每一度电都要向他交税。这个发明也从此改变了美国工业发展的道路，直接把人类带入了第二次工业革命。这时候交流电的出现让爱迪生感觉到了威胁，而在此之前发电机都是使用直流电，但电费并不便宜。1888年爱迪生买通美国某些州政府的官员，让他们将绞刑改为直流电电刑，并且雇用小学生，让他们用交流电将抓来的猫狗电死，以此说明交流电具有很高的危险性。这就是著名的电流之战。虽然特斯拉因为电流之战焦头烂额，但事实却证明了交流电的益处。特斯拉凭借这一己之力赢得了无数美国民众的赞誉，而由于他的许多发明创造都具有着一定的开创性，因此他也成为了美国电机工程学的一位先驱。
如果仅仅是这样，特斯拉还不值得被称为离神最近的男人。他的发明往往影响颇大。1898年，为了测试新发明的振荡器，尼古拉·特斯拉在东休斯顿大街46号做了一个实验。在这次的实验中，由于振荡器的威力惊人，实验室周围许多楼房出现了晃动、坍塌等情况。尼古拉·特斯拉遭到了警方的警告。在没隔多久的采访中，尼古拉·特斯拉更是语出惊人，表示只要自己愿意，那么摧毁布鲁克林大桥只需要几分钟的时间。要知道，布鲁克林大桥长1834米，高41米，许多人并不相信他有这样的能力。然而，事实证明，尼古拉·特斯拉并未说谎，因为在1912年的时候，尼古拉·特斯拉用振荡器成功将一个10层楼高的稳固钢架解体。特斯拉凭借着自己出色的设计能力以及高尚的人格，赢得了许多人的尊重。由于特斯拉的许多发明都领先当时那个年代几年甚至上千年的水平，因此人们也将其称作是最接近神的男人。可以说，尼古拉·特斯拉是世界公认三大天才之一。其实他不仅是一位天才，还是一位预言家。尼古拉·特斯拉很多预言如今大多都已实现。比如说，他在他58岁的时候，也就是1909年，他说在人类历史上将会出现一种东西，这个装置可以用无线电连接全世界。当时这个预言一出，人们都大吃一惊，都不相信这位科学巨匠所说的话。不过后来手机的出现证实了这位天才的预言。特斯拉也曾预言第一次世界大战，他说人类世界将会爆发一场毁灭性的灾难，他甚至连爆发的日期和结束的日期都算得很准。他说这场战争会持续4年，并会在1918年12月结束。听到这些，几乎没有人愿意相信他说的话，认为他不过是胡说八道。之后第一次世界大战真的爆发了。还有一个比较有意思的是，他预言了泰坦尼克号事故，当时是在1912年。特斯拉认识了一个名叫皮尔·彭摩根的人，这个人是美国华尔街的金融大亨，有亿万家产。他本来是要上船的，结果特斯拉敏锐的直觉劝告摩根不要上船，最终摩根相信了特斯拉，便去票务处退了船票，这才避免了一次人生中的重大灾难。这也是他预言中最不可思议的一个，但是毕竟我们这也是道听途说，或许这也真的是个凑巧呢。至于说以上传言，在特斯拉实验室被烧毁以后，所剩的可以证明这些传言是真实存在的证据又将少之又少。至于特斯拉的实验室为何会被烧毁，至今来讲仍旧是个谜。有人推测说是爱迪生烧的，因为他们之间有着各种矛盾，有人说 FBI 觉得他太可怕，有意要封杀他等等。抛开以上不讲，拿特斯拉创造的交流电、 X 射线等这种实际的情况来讲的话，他领先时代的思维及能力也足以让他成为最接近神一般的存在。但这些成就并没有让他腰缠万贯，特斯拉长期过着拮据的生活，生命中的最后10年一直住在各种旅馆之间。甚至晚年的特斯拉因为他的想法过于超前又异想天开，导致资本家都开始排斥他。虽然他发表的言论还会受到大家的关注，但已经没有人愿意出钱资助他了。而他每天沉浸在自己的孤独世界里，有传言称特斯拉晚年沉浸在研究可以制造地震的共振装置、死光武器还有彩虹计划这些。然而在1943年的时候，这位优秀的发明家因病离开了人世。对于人类社会的发展而言，特斯拉的离去也是一种极大的损失。事实上，特斯拉晚年过得穷困潦倒，甚至死后还留下了一大笔债务，并且其研究被当局者当成了最高机密。直至1943年，美国的最高法院才承认特斯拉是无线电的发明者。更为神秘的是，他的研究成果被人们所知晓的都是他40岁以前的，而他晚年之后的成果几乎全部都被列为了机密，只有少数科学家才能涉猎。